天赋美善力量是潘厚华牧师在1944年12月19日于柏林的盖世太保监狱写下这首诗歌，作为当年的圣诞节和新年礼物献给自己的未婚妻玛利亚以及父母亲人。潘厚华出生于1906年2月4日，殉道于1945年4月9日，享年39岁。他是路德会的牧师与神学家，他的生平及信仰的遗产大大影响了二次大战后的神学思想、基督徒的想象力、忠诚以及信仰的实践。潘厚华一生最后10年是与希特勒针锋相对的10年。在希特勒执政以前，他就认识到国家社会主义者企图摆脱上帝，单靠人类自身的力量来创造历史，是一项残忍的试验。1933年1月30日晚，希特勒当选首相，万众德国青年便把领袖至上原则当作救国良方，在柏林高呼着希特勒万岁的口号游行庆祝。希特勒凭窗俯视，欣然微笑，多年的政治旷野生涯如今开花结果了。1933年2月1日，也就是希特勒刚刚上任的第二天，潘厚华在柏林的德国广播电台言辞犀利地抨击那种以元首为偶像、以元首为上帝的制度。他又发表了教会与犹太问题，号召市民社会、教会内部顽强抵挡反犹政策。1933年7月，德国所有教堂都悬挂纳粹党旗，全国教堂讲道一片歌功颂德。潘厚华加入反希特勒的组织青年革新运动，他们拒绝将德国意志的国家信仰纳入基督教的福音之内。1935年9月23日，潘厚华担任在芬岑瓦特新成立的任主教会的神学院院长。12月，希特勒政府的宗教事务局局长宣布任主教会以及旗下属一切机构均为非法。1936年，由潘厚华坚持反对纳粹，他被剥夺在大学讲课资格。1937年，任主教会的神学院在被纳粹关闭，潘厚华最后也被禁止出版书籍以及公开演讲。1938年，他被命令离开柏林，不得在首都居住和工作。1939年7月7日，好友李布尔担心潘厚华会被捕，设法把他接到美国纽约，并为他安排工作。不到一个月，潘厚华坐卧不宁，不断受到质责。难道我到美国竟是为了逃避苦难吗？我是牧师的身份，必须在逼迫每一角的大战中服侍同胞，必须回到家乡与他们一同受苦。1940年夏天，反对纳粹政府的积极分子灰心丧志，有人建议暂缓发动进一步的运动，以免造成希特勒装作殉国烈士。潘厚华坚决反对，他说假如我们要做基督徒，就不容许得过且过，有苟且行为。1943年4月5日，潘厚华在父亲家中和妹妹克里斯黛及妹夫杜南义一同被盖世太保逮捕，罪名是参加非法地下反抗组织。1945年，潘厚华就义前一天最后一次在狱中布道，所有人不论其为天主教徒还是新教徒，都深深为他的诚恳所感动。1945年4月9日，在德国佛罗森堡集中营，年轻的潘厚华被纳粹党以颠覆罪送上绞架，奉献在宣教者的祭坛上。他临终的遗言是：这就是结局，但对我不过是生命的开始。潘厚华的故事令我非常感动。我早年在灵恩教会，有次去柏林的时候脚踏实地，对此事却一无所知，说是看文化历史，纯粹是旅行吃喝逛街买奢侈品，身为基督徒却是糊里糊涂挂名基督徒。自归正以后，每看到福音寻道之事的经历，感到悲伤感动不已。潘厚华寻道时平安、从容、坚毅、高贵，
这些力量从何而来呢？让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颠覆美善力量。至高者因你之处安然居住，全能者心事奇妙安慰我，极难日子我愿与你们共度，因心站立因戒心的一念，天父的美善力量奇妙遮盖，将来一切我们欣然盼望，白昼黑夜主永与我们同在，黎明之恩必坚信这一天，黑暗权势虽盘踞地上国度，往日逼迫人压丧我忠心，主啊为我们成就美好旨意，保守我们心灵不知笑话，天父的美善力量奇妙遮盖，将来一切我们欣然盼望，白昼黑夜主永在黎明之恩必坚信的一天。你若展给我们这满杯苦酒，坦然无惧安怀更能应受，愿主你美善慈爱手中结果，必有恩惠平安随着我们，天父的美善力量奇妙遮盖，将来一切我们欣然盼望，白昼黑夜主永与我们同在，黎明之恩必坚信的一天，在你中儿女受苦遭难岁月，你愿我们有满足的喜乐，我最想故事你的一切作为，甘愿献上所有当作活祭，天父的美善力量奇妙遮盖，将来一切我们欣然盼望，白昼黑夜主永是安比艰辛的一天。主今日点燃温暖明亮烛火，照进黑暗来到我们中间，主若许可众生徒再得相聚，孤独黑夜有主真光伴随，天父的美善力量奇妙遮盖，将来
切我们欣然盼望。白昼黑夜主永与我们同在，黎明之暗比艰辛的一天，天父宽饶安息灵在这世间。